Hello， 大家好，我是 Michael。 相信大家在童年时都看过奥特曼，并且十分崇拜奥特曼，渴望自己也有一天能够变成奥特曼拯救地球。奥特曼平时以人间体的方式存在于地球上，在地球遭遇危机时，他们就会使用变身器变身拯救人类。随着怪兽的不断发展，奥特曼也可以有很多形态。这次给大家盘点一下奥特曼中五个最强大的形态。第五个，佐菲岩头形态。佐菲奥特曼是奥特曼兄弟中的大哥，是宇宙警备队的队长，地位仅次于奥特之父。在他与巴顿的战斗中，被巴顿的火焰烧到了头，被网友吐槽为岩头队长。第四个，欧布奥特曼暗耀形态。这个形态是佐菲和贝利亚奥特曼的卡片融合而成，是结合了神圣的光明之力和邪恶的黑暗之力，是欧布奥特曼最强大也是最难控制的形态。因为自身中的力量过于矛盾，所以是很容易成为被邪恶力量利用的形态，被称为最后的希望。在战斗过程中，他不停地发出狂暴的叫声，整个身体发出与贝利亚相同的暗红色。欧布奥特曼凭借这个形态打败了马加大蛇。第三个，捷德奥特曼尊皇形态。当我们看到捷德奥特曼豪勇形态时，以为那已经是他最强的状态了，但是随着剧情的更新，又推出了尊皇形态。这个形态将奥特之父的力量融合在捷德身上，变成了尊皇形态。这个形态打败了贝利亚的融合兽奇美拉贝洛斯，可以说是儿子吊打老父亲了。第二个，赛罗光辉形态。赛罗的光辉形态是在终结警备队被团灭后，被警备队队员唤醒灵魂，他将身体里的贝利亚灵魂赶了出去，接着全身都闪耀着光芒，计时器也变成像钻石一样的能源。他拥有扭转时空的能力，可以说是单体作战时能力最强的形态。第一个，迪迦闪耀形态。迪迦奥特曼应该是众多90后最喜欢的奥特曼，他遇到最终 BOSS 被变成石像状态，结果全世界孩子纯洁的心灵之力和丽娜的心灵之光涌入了迪迦的身体，使迪迦复活，并且成为了迪迦新的闪光形态，最终将加坦尼杰厄击败，驱散了黑暗。迪迦的闪耀形态是非常强的，就连诺亚奥特曼都必定是他的对手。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了，大家觉得最强的形态是哪一个呢？评论留言告诉我吧，您的观影我的荣幸。我是 Michael， 明天见。